闽南语连续剧《大下厝》。包装店头家，和尚，你，包装店头家，阮大家的人对不起你，我求你，我实在真无愿意看到大家弄假刷的。我拜托你，为着我甲建昌，为着阮大家，请你离开好无？妹嫂，当初我会答应建昌带入来陈家，是想要替你照顾陈家的后代。也毋过，在我看到阿福，看到我家己的后生了后，我已经无迄个心情。妹嫂，我真是无迄个心情。我这阵连我家己后摆要安怎，我都毋知影。我要哪有气力，搁再帮忙你照顾陈家？妹嫂，请你原谅我，我一定要离开这个所在，我一定要走，我一定就要冷静落来，我就要好好想一下，我后摆的路是要安怎行？妹嫂，原谅我。请你原谅我。阿爸，你哪会来？老头家叫我来啦。老头家哦，讲叫我带你转陈家，认祖归宗啦。阿爸，你之前毋是甲我讲，我出世无偌久，阮阿母就过身去啊？过去的代志哦，都过去啊，莫提起啦。你若要怪吼，怪阿爸就好啦。阿爸哦，即阵爱你马上去找你老母，带转陈家认祖归宗啊。我坏啦。生的车一边，因为公路较大天，你饲我30-40年，我要做饲家的子孙，我袂等你陈家，我袂啦。好啦，我问你，陈家头家对待咱安怎？对咱真好啊，因讲是稳重如山，对我嘛袂输家己的亲生囝同款啊。对，若无老头家，甲我安啊，甲有你也好啊。若无老头家甲咱斗相共，我哪大能力将你饲这个大汉啊？好啊。望用心想看嘛，老头家这个温情你都唔通袂记，你也是转陈家。阿爸，我袂啦，你饲我30-40年，我若转去，你要安怎？咱饲家养的要安怎啦？我是陈家这个老老仔，我是一个下家手人，我饲家是算什么？陈家是一个大家族，全家养的较重要。阿爸。你替陈家做牛做马牺牲遮多年，到路尾连家己的性命全牺牲去，当讲你连你的囝也要牺牲了啦？事实你是老头家的骨肉啊！你都爱转介绍你，你若无转介绍你，我是要向天这个老头家交代啊！我唔相信，你咧骗我对？好啦，我嘛唔敢。我饲你30-40年啊！我叫你去认别人叫阿爸，你知我心内是偌艰苦。陈家老爷真正对咱有这个温情，伊这温情我是唔敢放袂记。要听阿爸话，你去陈家认祖归宗啊！阿爸，老爷温情哦，我会想办法害伊啦。
啊，不过你要叫我倒去担架，我袂啦，我袂啦。你若无听我话，你就莫甲叫阿爸。阿爸，我袂啦，我袂做担架的家属，我要做饲家的家属，我要做你的囝啦，我袂啦。你要顶担架？我袂啦，袂啦。我只安咯，保你这囝。阿爸，阿爸。敢讲阮阿爸讲的拢是真的？伊真正要叫我倒去担架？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，你敢知影？伫这个世界，以后还有一个囝，迄个囝，既然伫咱担架做长工做20几年。阮拢唔知影，阿爸，你若是有灵性，你着斗保庇，保庇我的阿兄、阿福啊，会当倒来担架，认祖归宗，互我替阿爸你好好弥补咱担架对伊的亏欠。头家娘伊无走啊！头家娘，阿妹，你先讲啥？头家伊无走啊啦！我头拄来去伊房间找伊，伊连脚毛嘛刮走啊！伊走？师弟，是你！昨日行了，你甲我讲的代志，你甲阿姨讲对无？我无啊，我啥物拢无讲啊！你无讲，你无讲，谁阿姨无缘无故会走？我嘛唔知影。高兄弟，我警告你哦，假使我知影阿姨走，甲你有关系，我绝对无原谅你。阿姨真正走啊！阿姨真正走啊！阿好兄，你哪来到？阮阿爸甲我讲，我生蛋是生饲，也毋过我已经生饲生30-40年啊！我要生饲，我袂生蛋。阿好兄，你着莫阁互阿安伯也伤心，莫互伊伫天顶，还阁爱为你操烦。文英，你敢知影阮阿爸甲我讲，我若无转去死蛋，伊就歹认我这个囝。我就是阮阿爸的，我要做伊的囝，我要做伊的囝。阿好兄，不管你是毋是要死蛋，你通去看伊啊！我相信你去看伊，伊一定会足欢喜的。去看伊啦！去看伊啦！为你心等你回阮消息。头家娘，感觉我出去找伊？你来创啥？我来找我嫂。你要动的！你无咱这厝内已经走啦！头家娘，真实的，我这世人袂阁相信你的话。
我要甲你入来找。你敢动的？你敢动的？你有啥物资格来担架哈？你不是叫你我弄完你就担架做，你敢动的啦？你敢出钱做敢动的？你叫我啥？我跟你讲，若毋是为着伊，就算讲你用8人的大桥来甲讲，我都无稀罕入要恁担架。你叫是阮担架欢迎你来啊！你即马甲我出去，你甲我出去！我会出去，互我看到伊，甲伊讲两句话，我自然会出去。我甲你讲，伊走啊啦！伊人去倒位？卡在伊身躯，我来知影。担架的头家尔，我拄则就甲你讲过，我一世人袂阁相信你的话，就算讲伊真正走，我嘛要入来找讲来。你无一件啥啦？我早上去的房间都无看到伊人，伊连脚仔嘛搬走啊！担架的头家尔，卡叔讲，互我知影，人是你甲赶出去，我这世人绝对袂放你煞。阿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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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我来创啥？阿姨，阿姨，恁来搬回来啦，紧开门啦！阿姨，你是来要搬回来？啊，就恁等甲大厦厝吼，遐尼空旷，我住袂惯势。我也是住我这个草厝啊，比较较稳当。唔是，绝对唔是这个原因啦。阿姨，是不是淑珍阿姨？无啦，小丁阿姨对我真好，你嘛对我足好的，你大家拢对我真好啦。既然若是呢，你是来要搬离开大厦厝？哎呀，我都无想要我管恁等家的代志。阿姨，是唔是为着阿花的代志？阿姨，我即摆已经知影阿花是我的阿兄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靠扛伊，互伊转来担家，咱一家人会当大做伙。建昌甲小丁结婚遐尼侪年，伊根本都毋知影小丁心肝内伫想啥，连我都咧防，敢会互阿福啊好带入去担家是？建昌，你转去啦！以前你住咧大厦厝，我住咧遮，阿福也住咧因兜，大家毋是过了真好。你即摆硬要叫大家住斗阵，日子感觉会比以前过了搁较好些。阿姨，你较早嘛捌讲过，你希望担家会当兴旺起来，你应该甲斗3工，考劝阿福啊，互伊转来担家建做规种啊。搁再讲，咱是一家人，大家住斗阵有啥物唔对？无可能，我无可能搁再转去。我嘛无可能甲你转去。阿福啊，唔对，我应该叫你阿兄。阿兄，你嘛同意，我毋是你阿兄。你甲我来转，咱生活斗阵。你后半世人，我会好好奉待你，好无？对来，你叫我转去担家，厝后你叫我做啥物？
我拢感恩。阿兄，你甲我等下等下好无？你甲我来转，好无？阿姨，你替我甲阿华考劝一个啦。你甲我来转，好无？阿姨，你拢转去，我干那要踮在这，第二我拢不爱去。我会淡厝等你，我永远的就淡厝等你。哎呀，哎呀！为你伤心，等你每一年，等你回阮消阿虎兄为乌巴桑遐转来，一句话嘛毋讲，伫个神主牌面头前徛开暗，毋知有甲乌巴桑相认无？看阿虎兄的表情，应该是无。我知影，爱阿虎兄马上承认这个事实，真正是为难伊啊！阿爸，我有去找伊，也毋过要叫我认祖归宗，叫我姓陈，叫我叫伊一声阿母，我实在是叫袂出嘴。即马我实在是叫袂出嘴。其实我根本都无够资格做伊的老母。阿豪今仔日肯来找我，佮讲要甲我接转去住，我已经是真满足啊。伊是毋是有另外一个老母，已经无重要啊。阿兄，你对我的误会遮尔啊深，到真都毋肯承认我是你的兄弟。我是要安怎做，才会当化解你对我的怨恨？什么时阵，你才肯甲阿姨转来谈家，一家团圆呢？建昌讲，阿姨搁转去伊的厝啊，伊到底安怎做？伊是甲我斗相共，还是害我？伊是阿豪的老母，假使有一天，伊为着阿豪，把我所有的秘密拢讲出来，安尼我会失去当家的一切。我应该，我一定要想办法，我一定要想办法。